果你很紧张的话，你就要努力的停下来，然后我们也要做一些会期待的事情。如果你觉得说或者说太慢，你能不能做到？可以尽量讲出来。就是这种是肉吗？是肉叉叉。弟弟，没事啊，等一下帮你开门啊。我开门。来，开。弟弟，要去医院吗？要去看警察要干嘛吗？都不用啊。先把门关起来，我拿东西下来，然后他就自己把它反锁在。小孩子吗？对啊，一岁半。一岁半而已，好。弟弟，没事啊，等一下帮你开门啊。好，没事。好，弟弟妈妈在这边咯，嘿，小孩进去了，快点，嘿，弟弟要去医院吗？要去看警察要干嘛吗？都不用了。有串喽，好了，没关系，有串哦。好，阿妈来，爸爸行哦。这边好毒哦，脏边。好，来，你把这个拿走了，把阿妈包下来，我要拿。哎，阿妈，我抱你哦。哦，没事。哦。哎，阿妈，我抱你哦。哦，没事。哎，没事。